府的身份证、学校司卡。对对。孟小天，跟上我的脚步。你腿比我短一点，怎么走这么快啊？我是你姐。也就比我大3个小时。就在那儿。今天慢点。来，姐，你慢点。小心门。我来帮，我来帮。 Hi. Hi. You can sit anywhere you want. 这边。What about a twin room? Or maybe you could add one more bed. No. Not even one room. Well, I got it. Thank you. 就只有这些了。希望酒店有送餐服务吧。首先，得有酒店让我们住才行。我去那边打个电话啊，这儿太吵了。给谁打呀？郑毅。哦。那天，我不知道打了多久电话，而他一直看着，在窗外。那该挑下个月来了，才最冷的时候来。老六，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哥们儿，国内来旅游的小孩，一个人。我和我姐，她在那儿打电话呢，一会儿就过来。点喝的了吗？没呢，这不等你呢吗？你呢？哦，点了点吃的，还没点呢。一块儿吃啊？不用了，谢谢。郑毅在找酒店了，他说等一下给我消息。你看着我手机啊，有消息就叫我，我眯一会儿。好。姐，小果，干。听你的。这杯你的。谢哥。客气什么呀，都是同胞。你认识啊？就刚才你在那边打电话的时候，他们进来，就在隔壁。我听见他们其实说了几句中文，就问他们有什么就好。哎，刚你过来的时候，是不是地铁已经停了呀？停了。弟弟，你们如果要订酒店的话，得快点，越晚越难叫车。哦，来消息了吗？没有。
喂，我叫了车，一会儿可以等等他们，等他们订到酒店了，正好一块儿先把他们送回去。你不是刚过来吗？您是不是？你杨哥叫车方便，一会儿你们订了酒店之后呢，就跟他走，他送你们回去。好啊，这不好吧？啊，我说不用麻烦你们了，我们自己可以的，谢谢。不麻烦，正好顺路。我们就是跟你弟弟聊得投缘，不用客气。哥，我们喝一个吧。行，一块儿吧。这酒没问题吧？ Hello, I never was so sure to say it out. But maybe it's too much to hold it down. To look away the night sky. 小果，我刚刚发你的是酒店的地址还有电话，你周围能订的房间不多，都死贵的。我就给你订了一个稍微远一点的，这也只剩下最后一间了，你抓紧时间过去啊。酒店搞定了。 一姐威武啊！海哥，我们能走了。这么快？你朋友挺靠谱的，在哪儿？哦，哎，这儿。认识吗？去这儿。车多久到10分钟内。那我先上个厕所啊。我也一块儿。行。 你是留学生还是在这儿工作呀？留学生。怎么，怕我是坏人？我的身份证，学校司卡。 对对。照片是本人，名字也一样，应该没问题。还有护照，你看一下，是不是一样？是，谢谢啊，谢谢。林阳，你干嘛呢？这是趁我不在，单独加联系方式呢。 我跟你说啊，这人可是个大骗子，身份证可不顶用，造假成本太低了，让他把户口本拿出来给你看看。不用了，谢谢。车到了，帮他们拿下行李。好。没事，哥，我来了。没事，你拿清吧。哎，对不起。 Check please。哎，你让他去买吧，我们先出去。